1400度真空气分回转电炉是我们为老客户某企业环境定制生产的。该设备广泛适用于环保催化剂研发、固废资料化处理、新能源材料制备。采用3项380伏50赫兹交流供电，总功率18千瓦，控制电压24伏 DC， 流管直径159毫米，加压区总长1000毫米，风温区700毫米。清洁角度可在0至30度范围内自由调节，满足不同工艺随物料、营运时间的需求。转速可在每分钟1至10转范围内无区可调，确保物料在回转过程中受热翻动均匀，并配有样品支架，支持平行对比实验。最高工作温度1400度，可在1300度长期运行。配合 S 型双芯热电偶加6系物料套温，熔温均匀性控制在正负3度，混晶度正负1度。所有管路可按时间、温度控制自动均匀调节，实现气分程序化，具备超温、断偶、漏气、压力进行等多重联合保护，可与第三方气体分析仪实时联动。1400度真空气分回转电炉集灵活性、精准性与安全性为一体，是使用单位深耕环保新材料领域的有力支撑。